各位，欢迎来到赵理拍案。讲起波兰和俄罗斯之间的仇恨，那真是三天三夜都讲不完啊！咱们清楚，双方是彼此看不上的，尤其是波兰，这么多年来就觉得过去几十年一直在苏联的奴役之下，现在好不容易翻身了。波兰最记恨的敌人就是俄罗斯，以至于啊，当美国跟他的各个驻军国谈这个军费的时候，美国是要求人家上涨的，哪个国家愿意啊？人家都不愿意。哎，波兰不一样，波兰反过来跟美国说，哎，你在我国土的这个美军太少了，你多搞一些嘛，你建一些大的这个基地嘛，我掏20亿美元给你建个永久的美军基地，你把这个导弹啊人员全都拨过来。你跟德国谈这个军费不是谈不拢吗？德国人不是甚至巴望着你赶快撤军吗？太好了，美军从德国撤出来之后啊，最好都到波兰来。似乎波兰啊从来都不掂量掂量自己的分量，哎，他就觉得成为一个美国的马前卒非常光荣。难道波兰不知道一旦打起仗来首当其冲的就是他自己吗？而且不光是要求美国驻军，他还要从法理上找依据。前不久我们不就聊过吗，波兰的议会啊通过决议啊，人家说了，二次大战的发起元凶不只是纳粹德国，还有当时的苏联，是苏联和德国瓜分了波兰，所以这个叫二战的起点。因此波兰不单把苏联定义为二战元凶，而且人家还说了，我们将来啊要跟俄罗斯要这个二战赔偿呢，他把我国土分走一半，你这赔偿没给我呀。好吧，你要说因为历史的原因啊，波兰忌惮俄罗斯，因为现实政治的原因波兰必须要对抗俄罗斯，咱都能理解，这是政治上的考量。可问题是波兰有的时候啊做得太过火了。最近这段日子，全球最重要的课题就是抗疫情。意大利可是欧洲疫情最严重的国家，本国医疗资源崩溃了，别的国家还不施以援手。当此之时，俄罗斯人家展现大爱精神，十几架大型运输机啊载着满满的物资和人员啊迅速飞抵意大利，来救治帮扶意大利，这是个好事啊，完全无关军事。当然人家用的是军用大型运输机，也没办法啊，你这个时候不调用军队的飞机，民航的也不行啊。结果问题来了，观察人士发现啊，俄军这个飞机起飞的很早，但是花了很长时间才到意大利，哎，多飞了那么几千公里。为什么？看了飞行轨迹图我们才发现，他走了一个弓背路啊，对，没有取直线，绕了个大弯，从俄罗斯啊飞到了意大利。为什么要这样呢？原因很简单，走直线的时候要穿越波兰领土啊，波兰的上空而已啊。波兰不同意，波兰说，你这是俄罗斯的军用飞机，我们不能允许俄罗斯的军用飞机穿越我国领土，哪怕是上空也不行。所以没办法啊，这个时候你没法跟波兰扯皮啊，你说我这是运送物资的，没有军人，没有军事上威胁的意图，我是去帮忙的，讲来不及了，俄罗斯没办法，只能绕个大弯到意大利去。你说波兰把俄罗斯当假想敌，俄罗斯的飞机如果进入到你领空，你可以认定为这是军事威胁、军事袭击啊，你可以不允许，这个咱们理解啊，各个国家都会派一些侦察机嘛。可问题是现在是个什么状态啊，意大利都惨到什么状态了，整个医疗体系崩溃了，没有外援进入，意大利每天死几百上千人啊，很多老人那真是没有办法，为了把呼吸机让给别人，自己主动拔管啊，你早一秒救援队到就有可能多救一个人呢。这个事情波兰不清楚吗？在这么危急紧要的关头竟然还要跟俄罗斯扯皮，不允许救援队的飞机穿越本国上空。如果说德国也好，法国也好，当此大难之时啊，考虑到本国的医疗资源都不够，所以不肯对意大利伸出援手，这是为了考虑本国国民，我们还能理解。可对波兰来讲，穿一次上空而已，你是少块肉了还是被人打了一下，你完全没有任何损失啊，你还是不允许，你考虑到吗？你让俄罗斯飞机多飞那么几个小时，就有可能多造成几十人上百人的死亡啊，这就已经是冷血了。我真是不知道，如果波兰也报的话，以德国法国那个状态啊，是不可能去救治他的，意大利西班牙自顾不暇，那么谁会去救波兰呢？更多大千世界，更多古今完人，点击赵理拍案的头像进来看看哦。赵理拍案，
本回书着落在此，欲知大千世界尚有何等惊奇，自然是且听下回分解。